台中市有一名高二学生，今年二月底的时候，疑似因为受不了校方的集体霸凌，所以选择轻生。不过家长很不满，事发过了半年，不但是没有收到调查报告，而且相关人士还重回教学场域，对于受害者家长来说是再度伤害。想起孩子的遭遇，高二男学生的父亲还是很心疼。事发至今已经半年多了，但父亲对于至今还没有接到校方的调查报告，还是难以接受。你调查报告给我们嘛？那我就知道说你到底你们的认知跟我们的认知，它的差距是在哪里嘛？为什么不敢给我们报告？台中市一名公立高中的学生，疑似因为长期在学校遭到师长霸凌，今年二月轻生身亡。三月底，学生家长召开记者会，事情曝光，涉案的七名教职员全数调离现职。今年四月，校事会议决议，前学务主任和主任教官以及两名学务创新人员确实有管教不当，而霸凌的部分调查报告却一直没有消息，且相关人士又回到教学场域。学务主任已经复聘回学校了，他只是不担任行政职位，他回复到老师的职位。校长的部分呢，已经回任教师，八月份也即将要回到学校里面。人本基金会表示，校方早在六月十三号就已经完成霸凌调查报告，但却以各种理由来推脱，甚至对涉案的前学务主任只是记过处分，而且在七月一号复职，对家长已经造成二次伤害。校方则强调，是否涉及霸凌，还要经过教评会再审议。他的停聘复聘都是不当管教案，霸凌案是不是要再停聘？我们明天会开会。相关被调查人员在调查期间不应复职，如有违法，一定严惩严办。台中市教育局表示，校方在六月二十六号将调查报告函报教育局，但还有相关的事证和疑点要厘清，在七月四号退回学校重启调查。而对于前学务主任，也应该再度停聘，在调查期间不应该复职。待学校重启调查结果出炉后，将提供给家属完整的交代。记者林建胜、彭焕群台中报道。